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我带大家去好莱坞拍大片儿，哈哈哈，逗逗你们了。看我身后啊，小贩中心，没错，在这家小贩中心啊，里面有一家好莱坞鸭饭哦，好莱坞鸭饭。所以说，我们今天去体验一下拍电影大片的鸭饭的感觉，是不是很奇妙呢？走着。我今天再次来到 Sims Vista 小贩中心，去感受一下好莱坞的魅力。看看啊，这个队伍多长，还带转弯的呢。我们排过去看看要多久啊？现在是中午的12:10不到，看看排过去要多久。哇，看看这个鸭啊，油油的。哇，一盘香喷喷的好莱坞鸭饭上场了。哇，你看这个鸭汁，哇，看着就好。哇，好浓稠的汤汁啊，看那个饭，哇，太香了，朋友们尝一尝。哇，朋友们，我排队了15分钟，还比较快，我的鸭饭上场喽。哇，真的啊，刚才给大家看了看它的料，这个鸭呀，哇，真的名不虚传，好莱坞可以拍大片了啊，拍鸭的大片，哇，太绝了。看这个鸭啊，哎呀，香死我了，我赶紧尝一尝。哇，入口就有一股浓浓的药材的香味，而且这个鸭放在嘴里面有一些嚼劲啊，咬起来这个感觉很好。哇，再来一口饭。哇，这个米饭上浇了它的这个鸭汁儿啊，哇，我只能说这个表情就哎呀，太爽了，真好吃。来，再来重头戏啊，看看这是什么，鸭皮。这个鸭皮跟北京烤鸭的完全不一样啊，因为那是烤的。这个呢，刚才大家也看了，它也是烤出来的，但是我尝一尝啊。嗯，它是跟烤鸭的皮不一样的味道是什么呢？它软软的，很跟肉一样的很筋的那种感觉。嗯，很香，越嚼越香，你多嚼一嚼呢，它香味儿就散发到你的嘴里面。哇，嗯，太美了，朋友们，再来一点它的小辣椒啊。嗯，甜甜辣辣，太美妙喽。再来一块鸭肉，哇，美味不能停。为什么都这么多人排队？哈哈哈，没错，相信群众的眼光是雪亮的，因为确实美味好吃。哇，4块钱啊，也不贵。大家看到它那个价签上，它也是刚调价不久，之前肯定卖到3.5或者3.8。尝尝它这碗汤啊，特意送了一碗汤，看它浓浓稠稠的，哇，浓浓的药材的香气，哇，喝不够啊。太棒了，朋友们，4块钱就在现在这个物价上涨的时候啊，还能吃到这么美的鸭饭。哇，我不得不给摊主一个赞，真好吃，太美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就给大家推荐到这里，如果你们来这边的话，一定要尝试这家鸭饭。还有就是前几天我给大家点评的那个马来人的鸡饭也非常好吃，这个小贩中心值得你们来哦。嗯，地址送上。49 Sims PL， 1-73 Sims Vista Market Food Center， Singapore 38004 9。